卸不掉，2个才来。拿出我的泡沫清洁剂，这谁现在不抢了？这次抢。再拿缓解一回。Later。好了，他已经把这个土给它软化了。再拿个湿毛巾，也1擦、2擦、3擦，干净一点的毛巾，干净一点的，不是正常的。工作台也是一样的，直接呲。后来我给它稀释一下，再拿泡沫把那灰尘给它吸起来，然后搞一个湿毛巾，擦就行了。Few minutes later。狂抱擁不需休息的吻，不需呼吸空氣，不需街邊觀眾遠離，微雨中身邊車輛飛過，街裏路人走過，交通燈催促過。小白鞋也通用，小白鞋直接地上擦，直接刷。緊一雙手臂箍緊身邊的你，透過濕線衫貼向你的呼機，身邊多少指責都已一概不理，愛的真心我倆應該吻死，冷雨撲向。